大家好，我叫王扁，今天给大家做一个电池吧。这事好久不做，好多年不做了。啊！献丑了，献丑了，献丑了！接下来给大家表演个小才艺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。跟着我左手右手一个慢动作，不行，还得练，还得练。跟着我鼻子眼，那不行，真不行，不行，还得练呢。那个啥故障啊？之前用好的。